前 NMIX 举办了演唱会，一连两天都带来了无数的惊喜，相信现场的 instrument 都已经毕生难忘吧。当中除了先前公开的新歌外 ，NMIX 也演唱了另外一首新歌 XOXO。准备的如此充足，也不禁让人猜想，距离女孩们下次回归已经不远了吧。Thank you.